现在有很多养兔的朋友会问一个问题，就是说到了冬季以后，这个兔子流鼻涕、打喷嚏的特别多，打喷嚏的时候还会用爪子挠这个鼻子，而且还会出现这个咳嗽的声音，卡卡的。打喷嚏的时候也声音特别响。兔子的话会流出这个白色粘液状鼻涕，还有那个透明状鼻涕。个别的兔子还会出现这个仰头呼吸困难这种现象哈。我给大家讲一下这是什么原因引起的哈。像兔子出现这几种原因的话，主要是巴氏杆菌、波氏杆菌感染引起，是最多的。兔子在什么样的状态下会引起兔子这个流鼻涕、打喷嚏、鼻炎、肺炎呢？我给大家讲一下哈。因为现在已经进入冬季了，冬季的话它天气忽冷忽热，这是最重要的一点。兔子会受凉，受凉的话，兔子会引起这个流鼻涕、打喷嚏、咳嗽，特别多。所以说咱们冬季养兔子的话，一定要把这个保暖给做好。像兔子灰道问题的话，一年四季都有发生哈。像兔子灰道的话，它分为上灰道和下灰道。巴氏杆菌和波氏杆菌的话，它是兔子本身上灰道、下灰道都有的。它在什么样的情况下会爆发？我给大家讲一下。第一个的话就是说，长途运输、养殖密度过大、过于拥挤、饲养管理不良、空气不良、忽冷忽热，造成咱们这个兔子就是说受凉，后期的话引起兔子这个灰道问题哈。而且兔子灰道问题的话，它的传播也非常快啊。兔子通过打喷嚏、流鼻涕，通过空气就可以传播，或者打到料里面、水里面之后，别的兔子吃了也会引起。像咱们这个兔子前期灰道的话，它会流透明状鼻涕，后面的话慢慢变成这个粘液状鼻涕，白色粘液状鼻涕，它会沾染鼻腔，照到鼻子上面特别脏。后期的话，兔子会出现这个仰头呼吸，出现肺炎这种状况哈。兔子灰道的问题很好解决哈，特别简单。发现有的兔子的话，咱们要及时给它隔离掉，然后及时去解决。解决方法很简单。还有咱们平时养殖的话，哪些注意事项我给大家讲一下。咱们平时养兔子的话，要一定保持兔舍的通风良好。发现这个有流鼻涕、打喷嚏、咳嗽的兔子，要及时隔离，针对性去解决。然后咱们兔舍的温度一定要恒定，打比方说它的几度的话，一直保持几度是最好的，不要让咱们这个兔场的话忽冷忽热。咱们给兔子定期做体内外虫。还有就是说养殖面积啊，养殖面积不要太拥挤，养兔子就是说场地特别小，养很多，不要那样搞。长途运输的兔子或者新到家的兔子哈，咱们要隔离开去养，不要和以前的兔子放在一起。还有饲养管理方面哈，兔子冬季的话最需要营养搭配一定要合理哈，这样的话兔子的体质它是非常好的。